拉开。啊，虽然你要剪的话才会好省，对不对？剪我嘴巴那边你要剪掉，这边对，你要关掉。那都没有要吃的，不然你要吃到嘴巴吗？不要好了。那不用了，看直接剥掉就好了。好，剥成两半。对，向外。向外。对。真的。很高热。然后这样就可以吸了，这可以吸耶，好了，要深呼吸，好难得一口还吸不完，不要变成两口三口的吸，好了。